那我们来录制这一段影片，我们到底想要对孩子造成怎样的一个影响？好，就是对于说，在这个学习的环境之中，在制式的教育体制下，这个平台算是一个很创新的一个设备。它透过这套软体系统，让同学平常不敢问的问题，那今天终于有一个出口。哦，那有这么多的志工老师可以帮忙做一个解答。所以我们要想，我们在录制这段影片的过程，其实也许你负有一个使命感在。那今天某一位小朋友或同学，他可能看了这段影片，会觉得哇，这个国文怎么可以学得那么有趣？那英文怎么可以那么好玩？那甚至自然科哇，可以解释用我们生活中的东西来学习解释，用学到的理论来解释。好，那这些事情是很棒的。那所以我们要来讨论的是说。凡是我们平常在学习的时候，比如说，一个小朋友他成绩不好，那他要怎么做才有办法让他成绩变好？所以一开始对一件事情，我们通常都会去想说他解决办法怎么做，怎么去做？比如说，课前预习，课后复习，然后再做更多的练习。这件事情讲得好。就是从小听到大，从国小、国中、高中到大学，读书好像就这样子。怎么做，大家都知道怎么做，可是光知道怎么做就好了吗？那其实除了怎么做以外，我们还要去讨论一件事情：要如何去做？你是不是该去制定一些，比如说像笔记，好的笔记可以让你事半功倍。好。或者是你可以安排你的读书计划。我要怎样安排我的读书计划？比如说，我觉得下午的时候，我的头脑比较昏沉沉的，那我可能想要来念点比较轻松的科目。我想要念英文，我想要念，比如说看个历史，了解一下过去那一段的历史是怎样的一个过程。那我想要用精神最好的时候，我来念我的理科。对。那可是其实我们在这样讨论的一个过程之中，我们其实都忘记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应该是要由内向外去做一个发展，是为什么要去做学习这件事情？你要如何去吸引孩子，给他有一个吸引力，一个诱因，要怎样能够让他的一个学习的一个专心度，让他很 focus 在，比如说你的影片之中，或者是你在授课的过程之中，你要怎样提起他对于这个学科的一个兴趣？我觉得做任何事情一定要有动机，要有目的，要有诱因，这样才有办法去支持啊。如何去做，怎么做，应该是由内而外。可是我们有时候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我们太容易就说，怎么做就好。那当然，如果我们只是知道怎么做，而不知道如何去做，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去做，那实际上有时候到时候可能到头来是一场空。觉得为什么我跟人家做的事情一样呢？可是为什么效果不如人家？也许就是人家的什么学习的动机，学习的这个专注力，还有学习的态度，比你强很多。所以我们在录制影片的过程之中，我们其实也是可以效法这个精神。所以我在刚开始先跟大家讲一下，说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为什么要来录制这个绿家教的影片呢？我觉得很重要，你一定要先了解一下为什么要这么做。然后我再去想说，我要怎么去做这个电子白板啊？我要怎么去准备啊？要做哪些事情？所以这个大家可以，我都是在笔电上方会有一盏台灯在这边，然后我会把光打在我面对的那个墙上，那墙再反射过来打在我脸上，那个光我会觉得光的效果是比较好的。对，所以这个灯光可能也要稍微注意一下。好，那再还有一个是座椅的问题啦。那座椅其实这跟你那个笔电的一个镜头有关系。那因为其实录制影片，无论是3题、4题、5题，那我觉得都还是需要花一点时间那个坐姿不良腰会很不舒服的。所以这个座椅要让自己舒服嘛，心情好，你录制的影片相由心生，你才会给人家看起来比较好一点。来，那再来是服装啦其实现场各位的服装这样都很 OK 啊。那我觉得绿家家的好处就是说，裤子回到家有时候穿牛仔裤、穿裙子，你就穿一件轻松你喜欢的、方便的运动短裤就可以了。
你不要穿我都觉得无所谓，只是不要录到一半站起来。对吧？所以说什么抠抠脚什么的动作不会被看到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就是照上半身嘛。哦，那上半身就是以一个比较光滑的一个服装为主，然后那就是有领子的 ，OK， 哦 ，T 恤也可以啦，不要太脏了就好。哦，好。那穿球衣的话就不推荐，哦，穿个吊带不推荐。那再来是在讲说专业知识的部分啊，那其实相信各位来到这边后，有那个兴趣想要当老师，就是代表是说大家可能就是想要，有一份热忱在，我会想要把一些自己知道的东西分享给大家。那在这个过程之中，其实当老师最重要的一个重点还是一样，你的专业知识要够。你如果专业知识不够的话，那其实就很像在卖药的嘛。那些卖药的郎中，他们有些其实他们也不是专业背景出来，那他们讲的是，其实说白了就是有点唬烂的一个效果。那我们要实事求是，那就是说你说的任何一句话，其实都要有你的专业的一个知识背景来做一个 support。对，那专业知识的来源也许会来自于可能你过往的学习经验，那甚至你以前有一个不错的一个笔记，那我们也可以用我们的手机或者是一些相机把它拍照起来。给同学呈现给同学看一下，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不错的办法。那甚至像是一个参考书的问题，参考书跟课本。那其实像我最近也是，我每带完一届学生，比如说高三或国中，然后有时候就是想要，他会打电话给我说，老师你有没有要现在版本的书？然后有一次我就过去，他就给我不知道纸箱大概6、7箱吧，大概都这么大。我就瞬间觉得我好像在收资源回收，我在说我是不是应该开一个发财车过来，对不对？因为现在的教育制度其实有时候版本会略微有差异啦。那我觉得你们可以针对从课本，或者是比较轻松一点啦，直接去这个书局买一本参考书来看一下。其实我都觉得市售参考书的整理，其实我觉得都尽善尽美，就是看个人觉得看得顺不顺、习不习惯的问题。那可是最重要一点，孩子们他们不懂是在于说呈现方式。我们可以一下子了解，是因为我们知道的比他多很多。那他们知道的东西不够多。那你看到这些笔记、这些重点、这些整理到底是怎么来的？那参考书就可能是你的参考依据。你可以借由已经知道的参考书的内容，你把它加以延伸或简化，或者是做成一个流程，让孩子们去做一个了解。那最后还有一个叫做所谓的网络资源。网络资源其实是在录制绿家教的时候最重要的过程。这个大家等一下会跟大家讲，因为这个绿家教太多跳痛的问题，尤其像各科可能都会有。那因为我是自然科的，自然的问题真的是千奇百怪。比如说金鱼一天要吃多少东西，这我哪知道啊？我从以前到现在，我又不是金鱼，我怎么会知道金鱼一天要吃多少东西？我可以知道我一天要吃多少。那这个你可能就去相关去查一下，比如说，要多少食物才有办法支撑这个生物体这种庞大的一个结构，对不对？所以网络资源其实是很重要的一环。那我等一下会有一个蛮大的一个部分，我是在强调说网络资源的部分，我们要怎么去搜寻，怎么去 Google。那网络资源其实就是 Google 嘛 ，YouTube 其实也很好。有时候实际上之前解题好像是这个海豚是哺乳类，可是很少人看过金鱼或海豚在哺乳。我记得有一题是这个，然后我后来就去查这个 YouTube， 真的有这个动画，我觉得还蛮帅的。这很难得可以看到海洋中的哺乳动物在哺乳这样子。那绿家教目前还没有办法去说释放一个影片，那没有关系，可是也许我们可以从YouTube 的影片之中的一些文字的介绍，然后把它转上去，或者是截取它的一个页面，甚至附上那个 YouTube 的连接，让同学做一个课后的一个参考跟这个观摩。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教育部有一个这个数位教学资源入口网，也是教育部的。那因为我本身是念生命科学系所以一开始我比较去强调这个生物科的一个部分。那教育部这提供的这个资源，我觉得也是算蛮简洁有力的啦。因为觉得有时候我们在教一些，不论是哪一科啦，我们有做一个全盘的章节的认识才有办法了解说现在孩子到底在学什么，那什么是算是比较额外补充的东西。
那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军医教育平台。那其实军医教育平台它一直不断的在成熟，一直在茁壮发展。那其实像它里面的国中生物科跟数学科，其实我看过他们做的影片都还蛮好的，我真的觉得很好。那甚至它投影片的呈现方式，或是像刚刚你们有讨论到说这个字体的排版，那颜色的反差，那还有像他们的那个有些字啊，他们是用手写板，那个老师手写板写的字也真的是很好。对，所以这个网络资源大家都可以去做。